2013年的4月1号呢，很快就要到了。那很多人又开始追忆起一代巨星张国荣。曾经和张国荣在《纵横四海》等影片当中有过合作的香港女星钟楚红，最近在出席活动的时候就表达了对张国荣的怀念。其实我都有一段很长的时间，我连他的歌都不敢听，一听就会很伤心。钟楚红多年前因合作电影《纵横四海》和《沙之恋》而与张国荣结缘，让他们成为默契十足的好朋友。提到4月1号张国荣的10周年忌日，钟楚红坦言，每逢这些日子都会回忆起不少与哥哥的往事。我同他一起开心的往事，我都尽量想一些跟他一起开心的往事，譬如说跟他去旅行，或者我跟他去购物。哥哥张国荣离开我们已经10年了，当现场被问到想对离开10年的张国荣说些什么的时候，钟楚红直言，我很为他骄傲，因为他的作品到现在再看都没有过时，而且我发现他越来越多的支持者，他的支持者也越来越年轻，所以我很为他骄傲。